晚上不咳了，白天偶尔咳，就是早上起来偶尔咳，然后有时候好像活动比较激烈的话也咳一下，有痰，嘴巴。差不多是什么？就是那个痰就没化掉。一点点痰卡到我那个地方，他在那边天气。有时候我就是接嗓子。我就想着看到那个痰能自己化掉。就没化掉。还有鼻血。我之前没胃口吧，这2天天天给他吃了一个银子。那个滋阴还是少吃，滋阴的热就行了。还有就是润肺的。润肺就跟生痰的。滋阴的就跟生痰的。不好意思。你越吃的时候，这个痰越难化得掉。对呀吧？它一般这种燥咳啊，那种黏痰，或者是那种咳那种带血的那种痰，它都是。看到之前吃饭没什么胃口。你还不如放点神经血吧，快点喝。其实吃的你告诉我了，你这不乱行。梨子水化痰不是万能的，家长不要一看到孩子咳嗽就给孩子吃梨子水。他吃了2副中药，其实已经好的差不多了，基本上不怎么咳了，就是偶尔咳一下，喉咙那里有口痰始终化不掉。这种咳嗽属于痰湿咳嗽，是脾胃虚弱所导致的。而梨子容易生痰生湿，喉咙那里卡的痰一直好不了。如果痰化不掉的话，孩子一受寒一吃冷东西，就会导致咳嗽反复。大家还是找专业的中医师辨证论治去治疗。